跟我说这个时代 AI 挣不了钱，我跟谁急啊？我们今天来看一个油管账号，它没有露脸，完全靠 AI 配音、AI 制作，在发布第2条视频的时候就获得了81万次的观看。根据油管每1000次 RPM 大概会给你2块钱美金的中位数来说，也就是这条视频，就靠这条视频它就挣了5张刀。OK， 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账号啊，它是叫做 Crappy Crowns， 翻译过来就是垃圾的王冠啊，就是讲的是什么呢？其实它是一个历史类账号，但是因为现在历史类账号其实同质化很严重嘛，然后这个账号它是做什么呢？实际上就是用现代人的视角去吐槽英文历史上的那些人物。看了一下这个账号内容，也确实也蛮有意思的。他就是比如说拿破仑就是 PPT 牛马啥的，反正就是以现代人眼光去吐槽以前，就是换位思考去吐槽以前。那这个账号呢，从7个月前创号到现在为止，在油管上订阅1万多个。说实话，这个相比咱们国内真的是非常微不足道，但是它的总观看有180多万次的观看，那你换算成美金的话，至少也有超过1万美金的这个收益了啊！换成人民币的话，7万多。但是虽然说不多，但是这个账号的更新频率很慢，我怀疑不知道是谁，他就1周1更，或者是2周1更。7个月到现在为止就发布了30-40条作品，然后每条视频的时长也就是10分钟、8分钟，所以可能就是谁利用碎片时间去把这个号给它整出来了。这工作流其实非常简单的，我总结了一下，第一个就是用 Midjourney 去生成一个图1帧的图，然后把这帧的图放到Gemini 或者是放到 Llama 里面去，然后让它动起来，然后动起来以后，然后再生成一个，然后再让它动起来，再生成一个，再让它动起来。然后所有的图片都动完了以后，现在就是配音的部分。配音的部分的话就是 Minimax 给它进行配音，然后把这个配音配上以后，然后再用 AI 给它生成一个封面，然后这一套操作流程就完事儿了。所以非常非常简单的一个案例。